现在，请台湾国际造船股份有限公司郑文龙董事长为我们致辞。苏院长、高雄市陈市长、内面李秘书长、罗政务委员、王政务委员以及两位韩办的执行长、财政部苏部长、商务署谢市长、高检署张检察长，以及各位贵宾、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台场参加今天的下水典礼。今天下水典礼的主角，就是各位看到的后面拍照这一艘，这是财政部关务署它在推动海关巡气艇汰换计划里面，委托台船的4艘里面的第一艘100吨的巡气艇的那个下水。这一艘船啊，在绝标以后，是由台船公司针对原有的设计，我们再做一些精进的改善。我们知道海关的巡气艇已经到22年没有汰换，所以现在做的这一批是经过特别的精进设计以后，然后开始建造。建造今天下水以后，还要再做最后的一个完工。完工以后将配置在基隆港。那按照惯例，我会在典礼里面把这个船的性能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报告。我向大家报告，这个本案在109年的5月25号签约，这大概1年半前。那经过了设计以后，然后开始建造。今天是所谓的下水典礼。那下水典礼以后还有后续的一个工程要做。我们合约的交期是在今年的第3季，然后也接着第3季交第一艘船以后，每3个月会交1艘船。那全部的交船期限是在112年的4月25号可以结束。那这艘艇的这个船型的设计
在下部结构是用钢，那上部结构用铝啊。那这里有钢有铝啊，这个用铝是可以减轻它的一些结构体的一个重量，可以轻快一点。然后钢的话是它结构体比较强。那我们这艘船全长有32公尺，32公尺，船宽有7公尺，满载排水量的时候可以达到174.8吨，那满载的船速可以到27节，在风力3级以下的时候，船速可以达到30节。所谓30节，这大概是每个小时55公里的这样的一个速度。啊，人员可以配置30名。相较于过去的100吨的巡航的救难艇啊，这一次的这种船啊，尾船尾是比较加宽设计，可以排水量和载重吨都有一些很大的改变。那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的基隆湾是辖有这种基隆、台北、花莲、苏澳4个国际商港。那港口的货柜集散场也有做，业务量好像是全国最高的。我们相信这个基隆湾有这一艘加入以后啊，它的业绩跟绩效一定是会更好。那台船公司也很希望在未来有更多的机会跟关务署再继续来合作啊。我们有这个经验，后续再做下去应该会更顺利。那今天因为现场来了很多的没有来过台船的长官和贵宾啊，我借这个机会向院长给大家报告一下有关于台湾造船界的一些简单的一些最近的讯息。我们台船公司是台湾唯一的一个商船的制造厂啊。一直以来，我们的业务都是造大型的商船，这种船在我们的业务来讲算是比较偏小型的，尤其是货柜船是台船的一个强项。我们从1800T，就是箱的意思啊，1800、2800、4500、6000、8000，乃至于14000T的啊，我们都可以生产。而且在国际上，台船是算是国际有名的这种货柜厂。我们是讲它的生产、它的品质来讲口碑的啊。那但是在2008年金融海啸以后，这全世界的这造船业是大幅的这种急剧萎缩，因此台船在前几年为了配合我们的生存，我们是配合国家的政策，我们进行了一些多角化的一些改造。那在改造里面，我们是以国建国造、离岸风电和离岸的商船作为我们的3大的一个转型方向来进行规划。那这个有关于巡气艇的部分，我们是把它归纳成在我们的国建国造这一部分。这几年来啊，有关于国建国造的部分啊，我们大概做了很多有关政府推出的计划，包括海军的国造潜舰、2栖登陆舰、救难舰，以及海巡署推出的4100的巡航舰，我们都造了。还有科技部的海联1号、2号、3号，还有这个海洋研究船啊，还有教育部的海洋实习船，这都属于国建国造的这个领域了。那另外第二部分是由于离岸风电的部分，在离岸风电的部分，我们台船参加了水下钢构基础的一部分的一个生产，另外还要投入风场将来的一个施工。各位刚刚从外面进来的时候，从那门口那边开车过来，在右边有看到里面有一艘绿色一个很大的船啊，那艘船就是我们的海工船。海工船现在正在紧急改工当中，预计在明年的春天应该可以建造完毕。建造完毕以后，它可以参加我们中能风场就开始参加吊装，它的吊装能力可以到在海上一次抓起4000吨的一个重量。这个是全世界第2大的海上的浮吊船。那我们希望它明年之间能够顺利的加入我们的海工的推动就离岸风电的一个里面。那台船的第3个区块就是我们原来的商船啊。那这个商船的这个区块，因为10几年已经非常沉寂了。去年因为航运突然间翻好以后，全世界的这个商船一下也火起来了。可是火起来以后，我们很多的订单啊，其实都被日本跟韩国拿走了，我们台湾拿不到，因为我们的成本比人家高，我们的这个台币是猛升值，日币、韩币猛跌，国际的商船就是一个国际竞争的价格，所有订单是全世界船厂一起抢的，所以在这边我们是在盘点国内的资源，希望说能够在这边能够做一些突破，否则有点可惜，这一波的这个
竟然都没有办法争取到。但以上是台船的一个现况，也就是台湾造船界的状况，因为台湾造船界就是以台船底下来几乎支撑起来的。那我借这个机会向今天来到我们公司的院长及各位贵宾做一个整体的报告。那今天我非常感谢苏院长及各位贵宾莅临台船。在下水典礼是所有造船里面很重要的仪式，在这个下水仪式里面，我们的长官们给他无限的一个祝福，让他在以后数十年的服务生涯里面，他可以很平平安安的进行一些贡献。最后，我仅仅代表台船祝福所有的贵宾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谢谢各位。谢谢。谢谢董事长，请回座。是陈其迈市长致辞。亲爱的行政院苏院长、行政院的民政院秘书长、财政部苏部长、罗秉成政委、黄志达政委、台船的郑文龙董事长还有我们今天所有的与会的贵宾、各位媒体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首先要特别感谢行政院对于我们在高雄重大建设的支持。那尤其在蔡英文总统以及行政院苏院长的大力支持之下，也如期如职的推动，包括刚刚郑文龙董事长所特别提到的国建国造、前建国造，以及我们的离岸风电的水下基础工程。那这个不仅让我们在台湾最大的造船厂台船有机会能够借由政府的大力支持，以及这个在我们整体的这个国建国造的产业政策之下，那有机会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那同时也能够利用这个机会来进行技术的升级。那这个不仅也迫使了我们未来在整个造船产业的强大的一个竞争力，但是同时，我想我们在不管是货柜轮或者是商船等等这些的建造，同样的我们也面临整个国际的竞争这个不仅在技术的竞争，同时也反映在材料以及在相关的在造船成本上的一个竞争所以也要特别拜托我们行政院还有我们所属的部会不管说在国建国造的这个政策的大力的推动之下如何增加我们台船的国际竞争力也至为重要。所以在这里也要特别拜托我们行政院跟苏院长能够在很多的这个部分我相信私底下在跟院长报告这个确实因为我们台船的很多的就业人口也在这几年随着公司化或者规模缩小化，那有一些就变成说在跟民间的相关的这个厂商在技术上或者是在人力的调配上要进行充分的合作。那这些人其实都是住在我们高雄我相信这些技术的传承对于整体的未来的海洋的产业都是必须以人才为本在技术上的升级、人才的培育到整个国际市场的一个竞争都必须进一步的强化。那当然今天的海龙号的下水也意味着说我们在整体的捍卫我们蓝色国土力量的在强化那已经有20几年几乎在我们的巡气艇也都没有进行的更新。在高雄港也因为幅员的辽阔，往来的船只也非常的多所以我相信这4艘的巡气艇的加入我们巡气的阵容也意味着说我们未来在整个包括海巡、我们的海军以及相关的我们的航警，再加上海关等等，对于我们整体的国家安全跟整个相关的缉私的工作，那绝对一定会是一个最大的助力。所以再次的也向我们台船所有的同仁表达感谢。那也要谢谢行政院苏院长，以及我所有我们行政团队
在我们台船在这几年面临转型的时候，给我们最大的一个帮忙。我相信我们所有的台船的同仁都非常勇敢，也要再一次的代表我们，包括我们在高雄很多的造船产业所有的市民朋友来向新队表达感谢。最后也祝福我们海王大下回典礼成功一切平安顺利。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陈市长的努力，市长请合作。请财政部苏建荣部长致辞。苏院长、陈市长、李秘书长、周政委、黄政委，还有我们高检署、高雄分署张检察长，我们财政部光务署谢署长，以及在座的各位贵宾、各位媒体先生、女士，大家早安，大家好。非常感谢各位，也欢迎大家能够有这个机会来参加我们海关首艘100吨级的新气体的运营跟下水分离。我在这边要特别感谢苏院长。我们这个船看起来很小，但是这对海关来讲意义非常重大。每一位院长特别关注我们海关的所有查缉工作，在过去这几年，院长3年以来对我们海关的支持可以说无微不至。这一艘实际艇，这4艘里面的其中1艘，预算就是在院长任内，还有陈市长在副院长任内核定，所以我们在109年的12月开工到现在，今天要举行下水典礼。特别感谢院长的支持跟鼓励。那么台湾呢，四面环海，水域辽阔，那么很多情况都是很多不法分子走私一个很容易走私的一个地方。那么海关在过去20几年来，从民国89年接收了海巡署8艘的刑器，到现在基建老旧，结构老化，然后又耗油。所以出行的次数降低，不用说查缉走私，在海上走都稀有余力不足。在这种情况下，所以我们在谢署长任内，他提出了所谓的造新的实际体的计划。那么这4艘的实际体，可以说是20年来海关非常意义非常重大的一件事情。所以今天我们能够获得院的支持，能够顺利在这边能够举行下水典礼，要特别感谢院里面的支持。那这艘新机艇呢，基本上它新式的新机艇，它具备有高续航力、高耐波力，还有这个节省燃料，然后还有夜视的功能。对我们24海里以内的走私的查缉有非常大的帮助，所以完全符合行政院所推动的新时代反毒策略2.0，优化查缉攻击的政策方针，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事情。那我在这里，我这边要特别感谢3个人。第一个，我要感谢苏院长过去这样的努力，这样的支持，让我们海关能够在人员上面，在查缉攻击上面都能够加强强化。第二个，我要感谢谢署长，他在任内努力推动整个海关的查缉作业跟这个所谓的规划监视的4艘实际艇的建造，完全是非常努力第三个，我要感谢台船公司郑董事长，因为我们在开标的时候开了2、3次标都没有提到来标，最后郑董事长同意，那么
来参与投票，然后接下这个工作，让我们这个行庆里的兴建能够顺利开始。那我想今天下水典礼是第一艘行庆艇，那么配属在基隆湾，我们相信在正式交船以后，对基隆湾的查缉成效一定会提升，也能够做出很大的贡献。我们也希望其他的3艘行庆艇建造的工作都能够如期的完成，让海关的弃尸网络有效的涵盖我们全国的所有海域。最后再次感谢院长、各位贵宾对海关查缉业务的协助与支持，也要对所有参与新艇的规划、建造以及测试的人员表达感谢之意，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谢谢苏会长，部长请回座。请行政院苏贞昌院长致辞。高雄市陈市长、行政院李秘书长、财政部苏部长、行政院发言人郭政委、黄正和，我们关务组谢组长、海船郑董事长、张检察长，在座所有的贵宾、各位乡亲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今天新船下水盛典，我专程前来参加。线上祝福，也给高雄市恭喜，也借这个场合对财政部、关务署以及所有法官、治安、技师、缉毒同仁表示肯定和感谢，并给海关公司加油。海关是国门，为国家把关，工作范围更达24海里所有的水面。我们关务署所有的同仁日夜尽心尽力，各治安相关单位所长率领所属，从方方面面为起司、抓捕、查缉不法及甚至于急难时刻的救助，尽心尽力。行政院要表达最高的肯定跟感谢，而要做好这些工作，需要人力，需要机具，公益上其事，一千利其器。行政院从不吝提供各方面加人、加钱、加各种工具，包括上任以来一次核准建4艘巡击点，这是第1艘。我们还接下来财政部又加8艘，我们现在正在审议中，希望加速作业，赶快提供这方面能够更加的加强这一方面的能力。尤其特别感谢谢署长内对海关的把关，在苏部长的引导下，不但加强各方面的作业，更是展现高度的效能。从不只是为国家财政把关，为整个通关作业尽力，甚至于连贵州猪瘟、连走私各种毒品的各种查缉都尽心尽力，我都要表达最高的肯定、感谢，并且谢谢为国家做到最好。那我们也谢谢海船公司，在全世界这种忽好忽坏的景气下，海船是国内唯一，也是要有这么多的技术人才为国家来造船造舰。在总统指示国建国造，连同巡气艇，我们海船也从做大船到做小船，
却功效无限。还希望台长跟董事长领导转亏为盈，稳住作为后，能带领所有的员工，把国家需要的这一个领域留住人才，与时俱进，并且能够借由造船各种经验，并且能够精准的掌握各种工作领域需要的工作，把船做到更好，并且迎合国际竞争的这个环境，怎么样才能让台湾在这个领域也不输人，甚至于更能够以台湾的国防需要、国家需要、法官需要，也能有所贡献。那今天也借这个机会，感谢所有维护治安、法官、技师、缉毒所有的工作领域的范围，减掉陷阱各个方面，同仁都能尽心尽力，让我们在蔡总统领导下，国家能够安全，社会能够安定，财务能够健全，能够为国民做很多各方面的福利，而且也借这个机会，让人才留在地方，让高雄能够繁荣发展。我们陈市长当时在做副院长的时候，一起合定的这个计划，今天又在高雄能够因此更加繁荣，也有远见，也有前瞻部署的味道。我们很希望今天新船下水，我们不但顺利圆满，而且能够让台湾更好、更安全，各方面能够更繁荣。祝福，谢谢。谢谢副院长、院长的合作。接下来，请关务署谢署长及郑董事长以布置命名及指定位置。关务署100吨级巡汽艇首艘命名仪式，请关务署谢署长助念命名颂词。我满怀喜悦，为你命名与指引。我由衷祝福你，寻觅四海，一帆风顺。现在，我正式命你的名为海龙艇，命名人谢灵人，中华民国110年3月7日。请谢署长就指定位置，同时请各位贵宾将我们的目光移至船首上方。请指名。潜水祈求保佑游艇下水顺利，祝福参与建造的所有工作同仁、伙伴及各位贵宾工作顺利、平安圆满。请各位贵宾给予所有辛劳的工作人员一些热烈的掌声与鼓励，也谢谢署长。请署长及董事长转身面向贵宾，并看向前方摄影镜头，由董事长致赠职品小物与署长名誉。再一次谢谢署长及董事长，两位请回座。接续进行合影留念，分为请各位贵宾为我们比个赞。
海龙艇赞不赞？谢谢各位。我这里哦，来，不好意思，来，1、2、3，来各位，队长，海龙艇赞不赞？请欢迎贵宾摘除口罩。请各贵宾为我们比个赞。光务署赞不赞？好，来看一下我这里哦，来，1、2、3，好，谢谢各位贵宾，请留步。本日命名暨下水典礼到此圆满结束，谢谢苏院长莅临，也谢谢各位长官及贵宾莅临指导。让我们再一次。你要看你这样，这个有样，有拍到。